请问李总，您最初设计这款手环的灵感来源是什么呢？ 来自于一个和我匹配度只有百分之一的女人。回想起当初我们认识的时候，我还固执的以为，西部世界的算法是百分之百精准的，是完全不会有错误的。我，为什么会喜欢你你,你刚自己都说了。 我们是百分之一的匹配度，百分之一是没有可能的。可是，自从他离开我之后，我才发现我错了，我彻彻底底的错了。 所以，《西部世界》二点零的发布，主要也想证明一件事情，就是原本百分之一的我们，也有机会成为百分之百。那请问，这个女孩今天来到现场了吗？她,她，她在等我。她在等你？她是谁？ 喂，你，你你跑哪儿去啊？啊，李小川，你到底知不知道你在干嘛？啊啊！你看，从我第一次见你，我是非常非常的喜欢你。 快乐的难过的不算曲折听说一起看初雪的人会到白头、哎、这世界有多少的过客证明你的独特 love can be miracle 要你在我左右 我有话要跟你说 i m i everything 我的承诺等一刻说出口想要的不算多林小串你到底要干嘛你现在可以说了吗光的时刻 这个是我新研发出西部世界二点零的手环，我们再测一次吧。你又想要羞辱我一次是吗？当然不是啊。这个手环设计灵感来自于你，我们再测一次，这一次肯定不会是百分之一。 怎么回事啊？怎么怎么会这样、啊怎么？就是你看到这个，你最信任的软件现在在告诉你，我配不上你，我们根本就没有一丝在一起的可能。志远、no,，请你求求你，你要不要再来找我了？ 我喜欢你。